今天我说课的内容是部编版教材5年级上册第7单元《鸟的天堂》第一课时，我将从教材解读和教学设计2个方面进行我的说课。教材解读，我抓住3个词：文、志、道。文即写什么，了解课文的主要内容。这篇文章是著名作家巴金先生的散文，主要记叙了作者和他的朋友2次经过鸟的天堂的所见所闻，语言朴素自然。志，所谓志就是为什么写，感受作者的心境。正如巴金先生在散文注意道上所说，一片土，一棵树，一块田，它们使我的眼睛舒畅，使我的呼吸畅快，使我的心灵舒展。我爱这春回大地的景象，我爱一切从土里来的东西，因为我是从土里来的，也要回到土里去。生命无处不生命。同样，《鸟的天堂》这篇散文也饱含着巴金老人对土地、对自然的浓浓深情。3、道，也就是怎么写，作者的为文法则是什么？这篇散文作者采用了动静结合的方法进行描写。第一次去鸟的天堂，重点写了榕树的生命之美，这是静态描写。第2次去鸟的天堂，重点抓住了鸟的热闹和自由自在来写，这是静态描写。从文中渐渐逼近一词可以看出，作者是按照由远及近的顺序写榕树的。文字如水，缓缓流淌，特别富有深情。在写鸟的活动时，作者重点是按照时间顺序进行叙述的，起初到后来，由静寂到热闹到应接不暇，语言短促富有节奏感，让人读来欢快而富有激情。为了突出鸟的自由自在，作者注意了点面结合，重点写了一只可爱的画眉鸟。兴奋的一词让我们仿佛看到，仿佛听到鸟儿的自在和自由。语言简洁当中富有深情，质朴的描述中又饱含热爱。除了了解作者的道，我还想补充编者的道。首先，《鸟的天堂》这篇文章被安排在统编教材5年级上册第7单元里面。这单元的人文主题是四季之美，语文要素是初步体会课文中的静态描写和动态描写。那么，如何落实人文主题和语文要素，是我们教学的重点。第2板块教学设计，我从教学目标和教学流程2个板块进行说课。教学目标，根据教材编写意图、新课标的教学要求，并结合学生认知发展特点，我觉得这篇散文适合2课时完成。我上的是第1课时，课时目标是这样设定的：1、能正确流利有感情地朗读课文；2、学会本课生字，理解应接不暇、不可计数等词语的意思，能正确书写本课的生字，讲梅、鸠、绿；3、感受静态描写下榕树的生命之美，能用赞美和舒缓的语气朗读第5到9自然段。教学重难点，能用赞美和舒缓的语气朗读第5到9自然段，能感受静态描写下榕树的生命之美。下面我来说一说我的教学流程。环节1，天堂导入，引出课题。板书天堂，看到这个词，你的脑海里浮现了哪些词、诗句或画面？引导学生充分地说，然后板书完整课题，朗读课题。环节2，二读全文，理清脉络。一读，自由读文，扫清障碍，引导学生自由读文，遇到生词多读几遍，检查自学情况。出示3个词，首先让学生知道量词的使用。第2个，我出示画面，让学生猜一猜是哪个字，学生能够猜出是梅。对，这就是眼上之毛，梅。梅是这样演变的，从经文到篆文，到我们今天的楷书梅。关注眉心的一竖，同时木字底要往外斜一点，这样整体字形结构更加的美观。第2排词语，拨着讲，驳了片刻。讲，它是划水的用具，木质的，所以是木字底。
波和拔是形近字，那么引导学生说一说，你用什么样的方法能记住这2个字呢？学会组词。博，它还有另外一个读音坡，引导学生读好。这2组词语要求学生首先要读好字音，应接不暇，不可计数。第二，了解根据暇它的偏旁日，猜一猜暇在这个词语的意思，空闲。那什么让作者的眼睛应接不暇呢？学生说一说，鸟是多，鸟的热闹。不可计数，数在这里它是动词。那什么东西不可计数呢？学生知道，说出枝干不可计数。同时，老师再次出示图片，让学生说一说这是什么。学生说主干，区别枝干和主干。好，刚才我们读好了词，那么把这些词语带进课文当中，你能够读通顺课文吗？好，进行2读课文。读完课文后，老师出示填空。学生说出这篇文章主要记叙了作者2次经过鸟的天堂。第一次是在傍晚，课文的5到9自然段进行这样的描述；第二次是在早上，课文10到13自然段写的是第2次去鸟的天堂。作者最后发出了这样的感叹：那鸟的天堂的确是鸟的天堂啊。老师关注这2个词，为什么第一个鸟的天堂要加引号呢？你能够从文章中找出相关的依据吗？好，学生从这里和这大树这2个词知道，这鸟的天堂就是指这棵大榕树。老师就会跟学生说一说，其实懂得学会联系上下文，理解词语或句子是一个非常好的阅读习惯。那么朋友们为什么会说这棵大榕树是鸟的天堂呢？让我们一起走进这棵大榕树吧。好，进入环节3读榕树，感悟生命之美。第一次读，默读课文，说一说这是一株怎样的榕树。要求学生默读有速度，因为5到9自然段共328个字，请大家1分半钟完成。读完后，学生交流。这是一株茂盛的什么枝干不可计数的，还有生机勃勃的等，要求学生上黑板板书。第2次读文，要求学生自由读。作者是按什么顺序写的？学生关注了一个词渐渐逼近，是按照由远及近的顺序来写的。3读自由读文，老师问作者用质朴自然的语言，让我们感受到了榕树的茂盛、生机勃勃和旺盛的生命力。请你自由读5到9自然段，你发现作者哪些地方写得特别好，你特别喜欢？预设1，出了这句话，重点关注卧的用词之妙，联系我们学过的词“最喜小而无赖，溪头卧包莲蓬”，它们之间有异曲同工之妙。2，关注第2句话，学生反复读以后，让学生知道，其实这就是枝干不可计数的原因。好，学生继续关注这2个词，展示颤动。这2个词让榕树拟人化，写出了榕树的生命之美之丰富，自然而然导入最后一句话，这美丽的南国的树。这么美的语言，老师想读一读。老师泛读第8自然段，读完后，老师提问：孩子们，听出来了吗？老师的节奏是什么？学生会选择舒缓。再看看老师读书的语气是怎样的，学生会选择赞美、喜悦、深情。老师会说：是啊，带着喜悦的心情，赞美中有深情，深情中饱含着赞美。你能够用自己喜欢的语气也来读一读你喜欢的段落吗？学生自由选择自己喜欢的段落来读。那么在学生朗读的时候，老师适当的评价，告诉孩子，用心朗读的孩子最美。好，老师进入环节4，总结课文，
然后激发阅读期待。刚才呀，我们一起找到了作者写作的密码，感受了榕树所呈现的那种静态的美，这种描写叫静态描写。那么下节课我们将继续走进鸟的天堂，看看那些可爱的鸟儿会带给我们什么样的惊喜，作者又是如何生动描写的。好，进入环节5，做好人写好字。注意两个词有哪些共同点和不同点？对，它们都是左右结构，一个是左窄右宽，一个是左右相等。老师示范书写，学生描红，最后老师再集体点评。好，这是我的板书设计，师生共同完成的，一动一静，一树一鸟，字里行间饱含着浓浓的赞美与热爱。好，这就是我的说课，谢谢。